孩子咳嗽总不好，教你3个办法，少花冤枉钱，记住1勾都不亏。很多孩子冬天咳嗽很久，吃了药一直总不好，除了总感觉到喉咙痒啊、咽喉干痛啊，还会不断的卡吐黄色的脓痰，有的还容易流鼻血等等。其实这样的孩子多半是肺里面有热导致的，我们需要清肺热止咳嗽。今天陈主任给大家推荐一碗水，叫陈皮白萝卜水。准备梨皮、白萝卜皮和陈皮，放锅中加水煮20分钟，去煮渣渣给孩子喝，1周喝2到3次就可以。如果家长嫌麻烦的话，我们可以用麻杏石甘汤和白虎汤化裁而来的中成药，叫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。它里边呢含有麻黄、苦杏仁、麦冬、知母，可以化痰止咳、润肺养肺，防止久咳伤肺。加上这里面还有抗病毒的金银花、化痰的鱼腥草，一起具有清热解毒、宣肺化痰的一个作用。另外呢，咳嗽期间家长可以配合按摩和推拿的手法来进行一个调理。譬如我们可以分推肩胛骨，工字形的一个推背。在饮食上面我们一定要注意清淡，多喝水。家长们，你知道了吗？